Hello， 大家，我是你的教练梁哲瑞。这一集呢，我们又同样邀请到了 Sergio 来跟我们分享一下，就是他在骑过美利达全车系的斯特拉、瑞克多，还有新的计时车之后的一些经验上的分享。所以，我们先来欢迎 Sergio。嗨，大家好，我是杜子豪。那其实我自己在这几个车系当中，我比较骑最久的当然是斯特拉，但我骑的是上一代的，就是它的下叉还没有往下移的那个版本。然后我在今年新的瑞克多，就是报客制版的，所以瑞克多我也骑了一段时间，但是计时车还没有骑过，所以也蛮想就是跟就是 Sergio 来聊聊看，你在这三台车在调性当中，因为你第一台拿到的是新斯特拉嘛，那在骑乘起来的感受，然后就是有没有哪一些地方可以跟大家分享，觉得这台车的调性，然后适合什么样的车手车友可以选择这样的车款？就像哲瑞说的一样，我先拿到的是新款斯特拉，新款斯特拉的这个车子它。在我觉得是比较适合爬坡，因为它的重量也比较没有像瑞克多比较重一点。对。那斯特拉的管型跟它的设计，在抑制一些比较颠簸路面的情况，它也比较舒适，它比较偏舒适一点。那它在车架的上管部分有做一个压缩，然后再加上后下叉，你说有下移嘛？我觉得这个两个。都有影响到这个车子瞬间的反应，这次瞬间的反应蛮好的，就是蛮快的，就是反应很快。那在路感的吸收也很好嘛。但我自己骑起来觉得啊，在斯特拉就是上一代跟这一代的差别，因为我其实有骑过这一代的5000，就是它有下移之后的，跟我上一代比较起来，我觉得稳定度其实是有一点点成长。因为其实老实说，就是在这种爬坡车的设定啊，它骑乘起来通常都会有一点点过度灵巧，飘飘的，对，会让你骑乘起来觉得我好像要大力抽车的时候会有一点点不安定感。虽然这种感觉在爬坡的时候会觉得很舒适，因为你可能觉得很轻快，然后在爬坡的这个力量传导是很直接的。对，但有时候在一些平路巡航或者在下坡的时候，就会开始有一点点没有这么安心。但我在这一代新斯特拉骑乘起来，我自己会觉得它跟上一代比较起来，是真的有一点点提升，在这个下坡的稳定度啊，然后跟你实际在这种抽车的反应，我觉得相对于上一代来讲，它稳定度其实是有蛮明显的提升。对啊，那你在比赛当中骑这台斯特拉，会不会在应付一些赛事或路段，有没有什么比较特别的经验，就可以跟大家分享？斯特拉在比赛的部分。因为它这台车子的管型有针对空气力学在去从上一代有进化，所以它在平路的巡航是还不错的。以一台管子看起来细细的车子，是还不错的空气力学。然后它的前后叉的设计可以容纳很宽的轮胎，记得可以到32，32应该没有问题。然后，所以它这个地方还有它的吸震嘛，我觉得它的吸震是让我印象最深刻的。像我自己在推荐，就是我们学生，就是一些可能刚入门，他在要买第一台车的这些新手车友，其实我自己反而会推荐斯特拉，因为其实我蛮担心他们在选购更空力的瑞克多的车款，那平常可能在台北这种山路居多的路线骑乘的话，我自己会觉得骑瑞克多会稍微有一点点，对于新手来说会比较辛苦一点。就是如果在瓦数不够大，或者是他可能在骑车的经验上没有这么纯熟的话，我都会推荐他们可以先选斯特拉，就是在骑乘上的表现，我觉得是更友善于新手，因为他更全能，就是不会这么 aero， 不会这么硬派。那我们刚刚已经聊到瑞克多，就也是最近你才刚拿到不久的，就是瑞克多这台车款。那我们来聊聊瑞克多，你第一次拿到它的骑乘感受好了，就是因为你已经骑比较久的斯特拉，那你在实际拿到瑞克多之后，有什么不太一样的感受？斯特拉它在最新的这一款斯特拉，它的几何角度跟就是车子的一些管长，应该是说就是。size 的部分，它是直接沿用瑞克多的几何角度这样子，所以其实换车子，适应上没有太大问题。角度的部分，那车子的话，第一印象应该印象最深刻是这台车就是在时速超过30的时候，它的巡航是很轻松很多，因为它毕竟是一台空力车嘛。那它在加减速的回馈感跟斯特拉又不太一样。因为斯特拉是前几脚的反应很快，那在
比较低速的时候，它可以持续的给你这种反应的回馈。那瑞克多不太一样的地方是，你在高速，我讲的是40、50，在很用力的加速的时候，哦，它非常的坚硬，它非常的稳，非常的稳，比较不会有像斯特拉的感觉。那两台车回馈不一样。那瑞克多这个部分，它就是在高速再加速的时候，它刚性非常好，尤其是五通跟后叉的部分这个地方。也可能是因为它的管型有利于高速，所以它在一定的速度的时候，它好像很轻快这样子，尤其是下坡，它好像越来越快的感觉。然后路感的部分的话，瑞克多是真的比斯特拉来的硬朗，对，它在一些比较颠簸弹跳的部分是比较明显的，那车重也稍微重一些，但不是重很多，所以我觉得其实还是蛮适合全功能比赛的。我自己觉得就是换上可能不同高度的轮子啊，就可以对应不同的比赛这样子。这其实我蛮有感的，因为其实在我去参加铁人赛的时候，我原本去年比赛都是前两三次比赛都是用斯特拉去参赛，那可能就有一点点像刚刚 Sergio 提到，就是在超过30以后那个稳定的续航的巡航阶段，你会发现瓦数其实在瑞克多上面可以省蛮多瓦数。我自己蛮明显有感觉，是因为我们可能在游泳上岸之后要骑车，那像之前骑斯特拉去参加铁人赛的时候都蛮有明显的感觉，是你必须要从头到尾都是很用力的维持一定的瓦数，才可以达到我们目标的这个时速。但是其实在瑞克多上面，你可能就会觉得超过一定的时速，像30或35，当它惯性带起来之后，尤其的轮子的框高也比较高，我就觉得好像瓦数瞬间平均瓦数看起来是下降，可是整体的均速其实是比斯特拉还快。接下来讲到很 man， 最后一台就是应该是还没有几个人在台湾有拿到或是亮相，这台车还非常稀有，也就是计时车。那我记得它的名字叫 Time Rob， 对 Time Rob。那这台车因为现在还没有参赛过嘛，但你在这几次骑乘的经验有没有什么地方想跟大家分享？就是你觉得这台车跟瑞克多在骑乘感受上有没有其他更不一样的地方？我觉得这台计时车第一次组装好骑乘最惊艳的地方是因为计时车很多地方的管型它要做得很扁，因为它要破风，那这台车它不是用来做过多的加减速的，它其实不管是铁人赛或者是计时赛，它都是出发到速度维持，然后到比赛结束，所以这个车其实不用什么加减速的设计，所以其实可以牺牲很多可能侧向的刚性，就是说例如说它的前叉或者是头管做得非常的扁，那它就会很容易扭动，因为碳纤维是很有趣的，你把它做得方方的，可是它不利于破风，那你要做的前面撞，你要做的它前面撞风很好，后面又要扰流要很好的话，它又要有点圆，那这么扁的管子又要做得圆圆的，那它势必要牺牲一些侧向刚性，那这台车用肉眼看的话，它有很多的地方都是很扁很长的，那你会觉得说，是不是会有点扭扭？但没有，这台车应该是我所有车里面最硬的，比瑞克都还要硬。对，它非常的硬，但是我没有要用它来冲刺或者是做加减速的动作，所以我可能没有办法那么长期感受。但是讲到它的一些管型设计的话，我觉得最酷的地方应该是前面头管，那个做的非常的尖，而且它在 base bar 的下方的头管非常的短。所以其实它在整个它趴超低的，因为我其实那时候看到，我有问那个梅达人，我就说为什么你们那个头管这么窄？就是之前像瑞克多其实蛮长的，对。那其实头管的高低也会跟驾驭起来的这个稳定度是有一点点影响。但我就问他们怎么那么短？他说因为选手其实就是都趴很低，他们尽可能的把能踩的都踩到最短，所以看起来那个位置就是真的是很极限压缩到你要趴得很低来驾驭这台车，所以看起来真的是非常在骑乘起来难度，我觉得是有一定的挑战，在你的核心的控制或柔软度上都蛮备受考验，就还蛮期待第一场用这个车子比赛。
看可不可以做出什么更好的速度。对，那我们就最后来帮大家统整一下，在这三台车，应该我们先把应该是这两台车，就在斯特拉跟瑞克多上，如果做简单一个总结，然后推荐给车友的话，你会怎么定义这两台车的调性？我们先用斯特拉好了。OK， 斯特拉的话，如果你是很喜欢往北部的山区，不管是不是北部啦，就是台湾的各大山路里面去的话，那我推荐斯特拉，因为斯特拉它很容易可以把重量压下来，然后再来就是它的整体的反应跟刚性的这个回馈比较适合爬坡，那也会比较适合像你讲的就是入门一点的人来接触，也不代表说进阶的人不能使用。是如果你有爬山需求比例较高，像台湾这样的地方，那很适合斯特拉。对，那瑞克多也不是不行，但是瑞克多比较适合也像你讲进阶一点或者中阶一点。那我之所以会选择瑞克多的原因，是因为大部分在比赛的速度，平均速度，或者是在比赛需要工作啊，或者突围的过程当中，或者是爬坡能够达到的平均速度，瑞克多是更适合对应比赛的。我自己认为，因为比赛的均速是很高的，那它的管型设计，我觉得两台车比较下来，它的对我有利的部分是相对更多的。那如果你有竞赛需求，有山铁这种铁人需求，或者是说你很喜欢骑滨海啊、北海岸这种路线，或者是台山线的这种丘陵地，那瑞克多真的是很不错的选择。对对。那我们同场加映一下，就是我们刚聊了那么多都是关于车子，那可不可以简单跟大家分享，就是在轮组的部分，在框高的选择上，你自己有没有特别爱用哪一个框高的尺寸？就是在轮框高度，那你在训练或者是比赛，或者是不同的地形，你会用什么样的轮组来应对 ？OK， 在训练的话，我目前因为我那个轮子是 Vision 车队发轮，它比较没有一个明确标志，应该是 Vision 的35的轮子，那它是一个 Tubeless 的设计，然后我是用这个35的轮子在做训练。那它也是碳纤维的轮子。那我计时车上面的话是铝合金35KB， 也是 Vision 的碟刹版本的铝框。因为我想要训练的时候重一点，对。然后比赛的时候换上板轮跟碟轮的时候差异性比较明显。哦，对。所以这有点像打棒球的时候会先把球棒加重，然后我在真的要上场的时候挥棒就把它拿掉。哎、欸，我不知道，真的。真的，你知道球棒、okay. 棒球会先套一个那个加重的那个在上面挥棒，然后挥个两三次之后再把它拿掉，再上去比赛。像比赛的话，我不是很喜欢一直换来换去，所以我喜欢就是那种一套轮子打天下的。那目前我最喜欢这种一套轮打架，就是 Vision 的 45SL， 就是最新的这个轮，它的这个管胎的版本，因为它的框也做得够宽，整体稳定度是很好，然后新的那个 PRS 的那个花鼓设计是很棒的，就是很顺畅，所以我觉得对我来说 45SL 是一组轮子打天下的轮子。对，听起来还蛮棒，因为我们在之前去采访阿凯的时候，其实他也是蛮推荐 45SL， 就是他其实也是有点接近你的状态，就是他都是不管爬山还是平路，甚至赛事，全部都是45直接去干到底，没有再换轮子。因为它的重量也很棒，就是以碟刹的轮子来说，还有这个框高，它的重量真的是不错的。像我自己也是，我是两个轮子在换，就是一个是30，一个60。那我30就很，我有点极端，30就放在爬坡车的斯特拉上面，然后我的就是瑞克都是用60。那确实在两台不一样框高的轮组骑乘起来的感受就会蛮有差异的，所以45应该真的是一个好像给一般如果只想要买一个轮组的车友是一个还蛮适合的框高的，就不用烦恼说要用什么轮子出去，但是听到你有60，有点想要借来还台赛。没问题没问题没问题。请 Sergio 跟大家分享有没有什么是你觉得这个是我突然想到的、啊、就是有没有什么是觉得你在整台车上面就是做升级你觉得最有感，如果就是有些车友买来的乘车可能就是比较入门，他可能在7-8万块之间的二级碳纤维车，然后也配铝框，那可能也是机械变速，那如果像这样的车友真的想要花一点点钱去升级，然后你觉得做哪些升级是最有感？例如说把手啊，或是大盘，还是功率大盘，还是什么轮组，你觉得有没有什么东西是你觉得升级上最有感？我认为如果是很初阶的车友，可能一般刚接触公路车的车友，他都是可能先穿布鞋，我推荐的东西可能跟一般人不太一样，
那他骑了公车一阵子，那他想要再进阶，其实我认为最有感的应该是先上卡。OK， 对，因为公车有上卡之后，你在爬坡或者是在平路，你整体的力量输出是可以比穿一般鞋子更加完整的。这个我觉得是最有感，第一，然后也不用花到像轮子这么多钱，或者是换一个车架这样子。对，这是上卡是最有感的。你可以克服这个问题，对。听冯迪所有听到吗？上卡这部分就是讲给你听的。那上卡就是在品牌之间应该没有什么特别很明显差异吧？这应该就习惯，还是说你有没有也特别推荐上卡的系统？例如说你自己现在爱用哪一个牌？ Okay. 上卡部分的话，各个不同的踏板它差异最大，当然是不外乎就是 stack height。stack height 就是你的扣片或者是鞋子最底部跟踏板的轴心的距离嘛，对，这个也会影响力矩跟力量的直接传导性。那另外就是那个 Q factor 吧，应该是 Q factor， 就是轴心长度。对，就有些人他的骨盆可能比较窄，他需要比较接近的踏板。那有些人他的骨盆可能他的脚在踩踏的时候，他需要比较开一点，所以他需要比较长的这种踏板的轴心。所以真的可以做一点功课去选择。那像我自己的部分的话，我是爱用 Shimano 的 Dura-Ace。因为 Dura-Ace 它是轴是它有加长版跟一般版，一般版的蛮短的，那再加上我其实没有我的骨盆没有很宽，所以我几乎鞋子都是非常接近曲柄的。那 Dura-Ace 还有一个好处就是它的培林很耐用，然后它的踏板刚性也是很好，所以我都是用 Dura-Ace 的。OK， 我补充一下 Q Factor， 就是这个意思就是我们脚直接往下垂直踩下来的位置，有些踏板的 Q Factor 比较远，它就会比较外移。但比较外移的情况下，如果你的骨盆角度可能是比较垂直下来，外移可能会有点外八，所以这个就是有些踏板上可能选择不一样。像我们之前其实有拍过一个功率踏板，它其实在 Shimano 系统的 Q Factor 就比较大，它就是有点外移，好像差2%吧，还是2度，我有点忘记那个单位。但其实这个就是依照自己适合的方式去选择，可能会是比较好的。好了，我们今天讲了超级多，就是关于车子的推荐或选择，然后还有一些最后就是临场加印的，要什么升级之前先上卡是最重要的。也非常感谢就是 Sergio 今天来上我们节目，然后来跟大家分享这么多关于车子的一些体验跟感受。好了，那我们今天影片就差不多跟结束了。我是你教练梁哲瑞，然后他是 Sergio， 拜拜，我们下次影片见，拜拜。